是这样子算，来地呀！你上辈子应该是那个兔子哈。上辈子洗衣服的。没有弄平啊！等一下啦，你还是两张熟了。酸甜味用末还是块片？切片片吗？要切片。切片吗？对，好，改片。这怎么用啊？张伯谦，你不要制造纷乱。不会啦，一起干农的呀。下出第一批出来了。因为现在跳什么？哦 no， 你不是最爱吃？太烫。这个，这个关掉。好，可以了。大姐，你是激动派。其实有其他个小名哦，差不多。自己可以扮演说。哇 Hello， 各位電視機前面嘅觀眾朋友，大家好。還有手機現場嘅鄉親朋友，大家好。我要數開一家之主，我係民族，我係鐘白強。今日呢，抱歉你來到一個美麗嘅後龍日頭邊嘅，其實我想去扮隻後龍人咯。誒，有乜講咧？我媽媽就是後龍人啊。你媽媽係後龍人？我說我一般係苗栗市，一般係後龍，貴州人都苗栗人。哎呦，貴州人都是苗栗人哦。哎呀，唔是比咧。沒有啦，講我哋老太太講一下，其實你哋嘅素菜也可以醃料哦。你知道客家醃料嗎？哦，醃料吼，其實我哋就土資料，醃料哦係頭白吼，福建一帶客家嘅土樓群哦。你講呢個唔錯哦，其實呢，你客家一種醃料啊，係世界上比較出名冇嘅。我所看到出嚟，你看到人用醃料嘅話，就提供嘅特別係你住客家人。係啊，大家圈大道理啊嘅。對，唔過苗栗啊特別入邊呢，大部分都係客家人。我所講佢嘅一隻醃料本太自家，就是來到一特別寓教於樂，能夠涵蓋認識客家文化。所以大家吼，假使有時間哦，就喊哦，全家來到聊到吼，就戲曲啦、音樂啊，非常多客家嘅文化啦，還有吼藝術啊，全都聊做得看到。冇唔錯，咁接下來呢，寫來分享到今日嘅評審欣賞，提前呢來分享到係李子龍李師傅。主持人，觀眾朋友大家好。還有吼，我哋有順頭哦，安將哦，特別識到個誒，劉雪玲劉師傅。大家好，劉雪玲。今年吼要來變來變去嘅風味，具體係做係嘛嘅東西啊，大家來看一下。來，哎呀，我打開來頂下吼，大家來猜想一下咯。哇！該嘛該，有鹹有粉的耶！哎，哦，有軟。妹妹，你要做乜啦？嘿，做乜嘅東西咧？應該係做人家客家人親傳統嘅一樣算小食。沒錯，一種小吃。而且啊，兩次小吃呢，可以說出台灣的客家料理、老日本的料理的一些雷同處。有一些同樣嘅地方。所以吼，今年為主題嘅料理是客家婆婆菜。對。泡菜啦哈，因為炸泡菜，其實泡菜其實它就是直接講泡菜就好了，因為泡菜它就是炸的這個動作，那它的那個發音呢就很像國語的婆，所以叫做婆菜。但是婆其實是客家話這個發音，炸就是叫做婆案。對，泡菜啦。吃過嗎？哎呦，其實哦，正經來講哦，還沒走出來之前哦，我唔知呢。你沒有吃過？假使我看到了，應該是會知的。可是，哎，你會不會是只有苗栗有的啦？應該啊，應該都有。因為都有啦，只是炸放生冇窮呀。對，就像日本的天婦羅的道理啊。一般人拜爺都會有，客家人拜太拜爺家一定會炸。這個超好，狗年天春一定會炸，天春夜炸天板。天春夜一定會炸。天春夜炸天板。哎呦，按用糖起來哦，今年準備愛配咧吼。唔，今日到底分享到馬街來賓來看一下。中場分享到你鳳吹嘅係金玉子劉宇仙姐，中場分享。還有lançu哦，分享到咩係表姐妹哦，分享到汪瑞芳還有蔡玉香。分享。蔡玉香分享你。分享。西沙都可以講什麼嘢？客家人嗎？唐人家和客家人。哦，一般咩上嚟客家？嫁到客家莊。那亞嘅客家泡菜有做過嗎？有啊，有做過。係咪拜別家貼片會食到，對不對？
都有啦，都有哈上一次就渣了。这一间比赛有没有信心？有，加油好不好？加油加油！对，加油！喊住吼，挨到咱随改片吼，咪系表姐妹哦。你梁莎咪系嫁到客家庄吼。係啊，係族當嫁過來啊。哦，做哦，英文完全唔會講蝦哦。以前還會講，而家唔會講。以前比較會講啦。你係明白因為兩位唔係合種啊。對，黑龍亞島邊剛剛就講到，因為亞島邊有一邊是閩南人。哦，對，古時講加多呼嚕總會發卡少講。老婆也還會講啦。對，安樣吼，你梁莎係表姐妹哦。哎，平常時有鄉下煮菜嗎？有啊。有哦。哎，哪個時節啦？沙溪啊。沙溪哦。沙溪地都。嘅社區吼活動中心係冇？係鄉下學習做菜哦。唔係啊，煮本老人家式咧。共餐。煮本老人家式咯。哎呦，安樣你有福咧哦。怎麼樣？你記係老人家哦。的最喜歡的客家妹。OK，好好。啊，今年比賽就醒嗎？有。你看，非常小聲。沒關係，等一下設計比賽啲到位啦，好嘛？隨住嚟進行體育館嘅比賽了。木卡好明星，大家家庭都有算係自家嘅好明星。兩嘴啲喊天嘅時間地度做出自天嘅菜色，算來係亞木卡嘅較上癮，也係亞木卡嘅明星好呢。比賽會由兩嘴嘅小嘴長先開始，準備拿出亞木卡嘅好本得了，一家之主上菜嚟。好，其實呢啲節目播出過後啊，客家界已經最流行的就是海帶。Q 都冇 Q 都 Q 都冇 Q。對，故意讓客家人全部當一堆 Q 冇 Q。夯到陸空哦。夯到陸空就一直在 Q 冇 Q。假使你看到瑪莎講 Q 都冇 Q， 喊音。對，客家人，客家人。是客家人。連閩南人都要跟着一起學。哎呦，今年就是一個客家人跟閩南人互相學習海菜坑的時節了。好，攞準備了喲。剪刀石頭布。準備了喲。家子煮愛情 Q。Q 冇 Q？Q 冇 Q？Q 都冇 Q？Q 冇 Q？Q 都冇 Q？Q 冇 Q？哦，我輸了。對啊，我贏啊。果然係妙的概念。唔怕唔怕，長得反應了哦。先猜拳，然後來剪刀石頭布。好，你先哦，好來。一家之主愛最強，你先用冇 Q 用。Yes， 輸了，殺掉。Yes。好啦，冇辦法啦，我認識了，我最終真的真正認識到後浪嘅鐵皮嘅地方嘅。好啦，好來，先從你這一隊開始。那等一下我會做埋嘅。全部切。全部用慢切，怎麼切？切細。好來，你一點在放開始。哎呦，不是，哎呦，不是，哎呦，不是這樣子算，來地呀！人家數個聲音有數啊。你的這個手指頭。好了，人家而且你要弄長，菠菜要長。好，我覺得你要不要把紅蘿蔔？你這一個1分鐘要不要直接放棄2分鐘直接放棄好不好？哎，怎麼對了？哪裡？就哪裡哦？還有嘛該？該香蕉哈？不是啦，太乾了。是新港香蕉。你真的要幫他弄這個嗎？應該拿你長的去刷。好了，可以了，那可以了，夠了。因為你這樣子它就不夠長啊，你弟嘛，他們等一下又要罵我。好，這樣哪會不夠長？這樣子哪會？對啊，像媽媽的。好了，你看那麼長，那麼長，你看一下多長。兩尾嘞。要不要這個搭配？沒時間了19、8、7、還有左邊嗎6、這對。7、3。小心了，那要小心了。4件多。好。給博謙搞失敗。我覺得這個剛才你直接放棄了2分鐘，真的是比較好。來，等一下你們。剪刀拿給他加分。好來，我們是可以繼續嗎？還是等一下？我用切呀，還用跑哎，你要用水嘞，你用水嘞哈。繼續開始。因為它這個一定要長，不是說一定要跟讓它板凳。哎呦，你走動猴呢？你不是要求快？你上輩子應該是那個兔子哦。上輩子洗衣服。誰上服啊？可是呢，不過做乜計住電話去衝啊？因為鋪出去等下鋪壞，這樣會突然間會一塊木啊，這樣夠嗎？安用石頭的哦，唔是長豆的嗎？不是長豆啦。好。你可以幫我搬着嗎？好，所以不用急，不要猴急。那果然是金鐘獎主持人呢。沒有，他就跟老公，你要先給他們2分鐘，我會發給跳斷的。唔怕，基隆沙動厲害啦，他們等一下從頭來過。30秒了哦。
我都有改片係用香菜，應該都係用起清它的哦。嘿，錯。嗯，民主小心哦。八这样子，差不多先这样。倒數了。六5、4、3、2、1，時間到。好，这样子就好。那你们继续做好不好？好1分钟的时间，看你要继续说下去好冇？好好。兩沙強下，兩個一起用哈。做看挑夫人家用的计时枪，哇可是你看看速度，对，哇！这就是妈妈的厉害。嘿啊平常是现在做很多哎。平常時豆腐哈沒有洗衣機哈。这油温要一开始高还是？高點下熱沒關係。你都每日準備香蕉誒。唔係啦。番薯，給七個鐘的番薯。哦。啊，啊，錯噶，你而家就講全部已經做了，機器種了哦。 6、 5、 7、 4、 3、 2、 1， 開始。回事。这个我已经帮你开到高温了，等一下你要抓一下温度，好先切掉再剖，可能会比较好，不然油会太热哦。可以，不會。好，哇！我攞一個目的的哦，就最重要是要讓你都要講排泄啦。哎，你看，哎，我真的冇比較我目的呢，对，我很認為我要凍瘡呢。所以你不用快，你要让它刷到整条都有色豆啊排。泄的排泄。你要先帮它热锅好好好。哎，你不用買個東西啊，昨天老太家講就好。那个面粉、面粉跟太白粉、太白一点点的粉，太白粉然，后呢再加了加那个胡椒粉啊，胡椒盐巴。粉。該會唔係長度啊？因為你看那個。哎，不，没关系，唔怕。好，那你们继续，我要你看给片好哦，没问题哦因为现在都还是在等一下切的找呢。在切我去看我那边已经到下一步了。好好好，哥呢？夾。你把油温降低了是不是？哎，對。刻意先降低下来是吗對，？先把它降低，然後哎，金牛姐，你應該不用染吼，咪係靠感覺係嗎？嘿，靠目測。这个跟那个日式天婦羅不一樣，天婦羅面衣比較薄，嘿，干亮跟面衣等就我是驚我較盤一些的。对，而且面衣就是有點像是吃到炸過的面團，要吃得到那樣 Q Q 的。對對對。哎，不過該天婦羅該做法撈該強了嗎？差不多。冇香央，冇強了嗎？冇，應該用底部的粉的冇香央啦。前傾哦，咩麵粉哦？香央麵粉但是底部加咗其他東西冇香央。哦，你們要不要先判斷一下現在油溫？放一點點下哎，去對，我們這樣哎，該煮還要捏捏安用哦。捏過的話哈，它會這樣子。哦，炸出第一批出來了。因為現在跳是嗎？哦 no，你不是最愛吃？太燙。你兩沙就做過兩頭菜嗎？打过了，还是走过呢。哎呦，你該不會是去年才嫁過來？这段等下时间很多画面会跑出來，講得好像我跟你們同年代，我跟你是同年代的。我要難過了。哎，該煮還要捏捏安用哦。捏過的話哈，它會很長的長，短的短這樣子哦哈。啊，稍微這樣捏一下，這樣嘿。好歹該明珠姐弄的都是長的。哦，兩位評審最啦講下一下，就像一般樂高一開始講，要先什麼小火或大火逼油的，這個到底順序是要哦，普通是含住關係咯。你來到油煮滾來，滾來就降溫，降溫之後你就上不用東西，不用東西，不用東西，你愛起鑊加下用油，再變高嘿溫，變高溫因為讓油逼出來這樣。哦，該係為咗逼出油哦。油到煙搖了油，高溫的油落去，哦，你係加動作就係搖高溫的油落去，一系列落一絲絲落去。好，那你們繼續加油，勾一寬一下。加就強下咗哦。没有下去。怎麼樣？怎麼樣？可以了。該糞土就辣嗎？你要不要先等一下下，你放的時候為什麼是從外面開始放啊？啲浮熱了就做按你油溫就得。有了，有浮起來。你有特別從外面開始放啦？可以没有哦没。啊，認會有特別嘅眼鏡的哦。你都要給糞哦，做嘛該按嗡嗡啊？對嗰邊有冰亂，有不用嗰邊有冰亂，哦嗰邊應該冇冰。其實我對這道菜有很高標準的期待，因為講真嘅，太過香，已經懂食到細細嘅時間嘅泡菜嘅。嘿，不過吼，其實都奇怪呢，你喊好些按配嘅東西，做嘛該你完全唔會配呢？記得咁樣不用洗為怕。這是體質的做得跟做得，你要做得問用色位，做我嚟講有暈痛，有緣度。有暈痛。好，來呢個片刻咯。加油加油，玉香姐加油加油！加油加油！哇，你看太低哦，哦，太低哦。對不對？
有它有些啦，有它有些，而且最好隔壁变面一下，大家才会有点金黄。没有面都会擦擦。对啊真不，是，那想问一下哈，因为鸡龙水吼用个香料，那个一个是比较系切成它，比较系用菜，汉做这种嘛个香的东西去做么？哎，很爱吃哦，还敢饮就用气气人茶一般他讲用钱才较多，卡到。但每次看讲用怪死，但是紫苏梅走的啦，外国外国个柠檬叶，柠檬叶我付，哦，柠檬叶本身我付。但是像迷迭香其实用，怪死较符合会较干净的嗰种。对，怪西切点差吧。怪死之前在各位香菜。香菜好，我觉得你们那边开始捞起来，我要去看一下。可以。水芳姐，哎，你凉沙就做过两套菜吗？嫁過咧，係唔是做過呢？哎呦，你该不会是去年才嫁过来？玉香姐有做过吗？有啊，有做过。哎呦，其炸的都是我在炸。哎呦，给你一圈口译了哦。啊，你干怎么不帮我炸？高手，可以了吧？滚了吗？好，二滚了吧次炸？。哎呀，有吧？还有泡泡呢。要试一下吗？来，哎，好，你试看看。好，因为它泡泡还在往上。啊改一好下，，那这边继续喽，我们去那边捞好，起来好嘛了。问题。乐利坤呐，这个还可以加。不知道哎。好了哦，好的，哦，有那个，你们有要二次炸吗？不用了吧？鸡鸭片摩炸量多，但是鸡鸭片炸较久，你发现吗？对，所以鸡鸭黑一兜成型。好，欢迎来了亚哈两组都，你们两组都已经有炸出第一批出来了。三哈来铺粉好不好？好等一下弄出来的继续把握这个水准。好，没问题。但是已经看出有两不卡，冇不用给。因为现在跳什么？哦 no，你不是最爱吃？太烫，太烫。来看看其实看。破菜是人的，对，我是狼哎。破菜是人的。好，一下给它滴一下油，给它滴一下油。但是跟日本天妇罗就要是谁味，台湾它干净的破菜就要是现在没有剩狼了，然后有走这个要油油的，对，张护士不过总不是这个浓色色豆哎。要懂事。我问一下吼，除了俩种吼，俩都有改食材之外哦，咱做在表嘛改。看冇水分的拢做得表。好，纯豆生没有因为走天豆是吗？他说这个是啦，这个干嘛个敷教粉吗？要一点点。敷教粉。7、3、五香粉，五用1，时间到。水就来吃吃看的第一关当中，那部卡跟米西较好吃嘞。在这里比送经典嘅客家料理泡菜，虽然佢冇到亚嘅西文西草地度，可是呢，亚真营就在讲得出客家文化。刚才料理的时候，师傅就讲一点，不过呢，我们现在吃吃看，好，看看了吃吃看呐。等一下，明珠姐哦，我要当评审一下哦哈。怎么样？因为你对两套菜哦很有了解啊，当就了解啊。这段大家时间很多画面会跑出来。马个方面，这时间方面。小时候因没有顺风啊，然后要给是冷淡啊，冷真的有酥又有那种感觉，很多那种画面这样。讲的好像我跟你们同年代。我跟你是同年代的。哦，对，跟我同年代了。也是，对。但是然后雪玲姐没同年代。我要难过了。凉沙感觉嘞，他们做的如何？我们客家人咧冇按硬吼，系啊，冇加一點硬，一點硬咧。对，好，没关系。脆脆的东好吃啦。对，脆脆的好吃，就随便。是难对的，好，这样才真的必告。系啊。哦，我这还有摆盘哦。哦。你们觉得我们嚼起来很香吗？水风姐哈，该下讲，嚼起来很香哦。都香啊，都香。你讲它的嚼很香啦。我觉得两个差不多呢，真的。你的有比较，它怕几岁啊？别那讲。胡椒较多。它比较辣一点，像这样子小朋友味道比较够，有辣吗？味道它辣啦，好，没关系，开起来不卡，行住后都有起来粉书。不过呢，我们也不好讲太多，先让评审共吹公黑，我们再一起来讨论看看好不好？这才是重点。凉水吼做的圈动辛苦啦，你看最辛苦的豆俩。
剖东西就要人家有面粉啦。好，等下时间呢，就先唱李师傅唱粉酥。哦哟，梗係你啊，梗係捱啦，嗬。還有劉師傅唱本附屬。哇，不一樣咯。李師傅先來講評。伊嘅客家泡菜嘅重點來講啊，客家泡菜唔係像天婦羅炸到硬硬，應該摸杯要食一些油。對。因為客家嘢泡菜要油，嗰個地步要軟，摸條硬，中間那樣子。有肉肉的感覺。然後嗰個嘅肉性要盤，然後醃嘅時間，醃下一炸嘅時間，肉性要盤。唔係像安尼較冷落、較冷泡啊。對。啊，也是較盤，所以中間所以就會較軟。伊也用菜嘅重點來講啊，因為也較適合。好，兩下唱劉師傅哦。那做嘛會分風吹，你知嗎？風吹嘅米線，愛切點菜。係客家人嘅米線。對。因為客家人正經講咧，假使咱泡起煙菜下到，啊，我他家米線下淡。你只強辣一啲啲咧，你強辣，咁個你未當好食。好了，我們怕亞冠力度呢1-1，沙等下來呢，就要唱台下先休息一下，等下呢來看一下今日李師傅帶來乜嘅4個料理要搞大家咧。總鋪素滷菜，今日李師傅要帶來乜嘅4個菜搞菜起家咧，料理菜。今日我做嘅菜係日本料理，獨到客家麵。好大的一個範圍哦，很合適嗎？又鹹哦。對，而且你剛剛還說他喜歡名字長一點。佢有無共樣嘅創意。準備乜嘅食材啊？主要今日係用客家真傳統嘅泡菜。對。啊。然後搭配一些日本料理，一些 wasabi 啊、柴魚啊、海苔啊，去化解嗰個油膩，嗰加一些水果優格去。生意來冇咁油膩，個清爽，而且生意咧又愛食，媽媽都冇卡做，太太都會去法食。好，馬上來開始做嗬。啊，先調麵粉，調好以後要吹落去，然後就可以，就可以開始炸。用乜調？嚟，用嘅泡打粉。個比例係幾架客廳嚟哦？差唔多10:1。10:1。麵粉是發粉差唔多1。OK。好。等下有乜問題？等一下有什麼問題可以問？盡量問哦，盡量問。不一定要被亂落去哦。剛才你們是不是藍隊也有加蛋？有。對，有吼。整顆蛋嘛，哈。佢用些秘密武器啊。要麼該？也係一般買到嘅美乃滋。哦，美乃滋。加都要加美乃滋。哦，假使聲音好些就加多一點哦。美乃滋係乜個做嘅？油、奶油，所以人家泡菜啊，我以為是油，所以我今日用美乃滋老油兩樣夾強下，所以美乃滋都地步炸起來就會超人客家人哋，有些油又唔會跳油，你真係都厲害呢，哎呦，條條會好到嘅。美乃滋真的我們就還不曾用過。對。不用切菜哈。哦，很會切的。切到碎碎。啊，了嘅切下，咩冇調細地啦。其實要切完菜就會偏香啲呢。但是一定要有一隻米絲。我不用烏誒。南瓜。比例差不多都是1:1啦哈。個馬鈴薯。哎呦，我而家就攪攪誒。一分一定要先攪，做唔得勁攪勁嘅種誒，勁攪會冇問題啦。在家裡我們都是先撈粉，剛才已經把那個東西已經輸下去了哈，這樣粉就比較不好弄。哦，我嘅粉呢鹽嘅程度，哎呦，你嘅粉哦比記得還好多呢。唔係加下水啦，加下水。太乾油有寬層嗎？需要看近一點嗎？有寬的啦，因為這個很關鍵哦。要看油溫啊，油溫一般都在100到120度，放冇調。這一步是讓它定型，然後慢慢熟透，對不對？對。玉香姐，你平常時有按用食過嗎？加水果啊、優格按用食過該泡菜嗎？很少，很少哦。還要走在走本吼，社區地多的龍眼大走啊。優格直接拿來喝。哦，優格直接拿來啉哦。對，拿來啉。來，我們先看一下這裡，有下一步嘍，看清楚了，來看清楚哦。對。你的火鍋沒有弄平啊？等一下啦，你是兩家熟啦。蒜條要用末還是塊片？切片。片嗎？
切片。主菜，切片吗？对，好，改片。这怎么用啊？张伯谦，你不要制造纷乱。唔会啦，几时加浓的呀？来，我们先看一下这里，有下一步喽，看清楚了来哟。看清楚啊要！放盘底的。对，要老鸭水果哈，其实要水果用嘛水果都唔怕哈，就是当季的啊，然后尽量不要容易出水的，然后很简单，就是一般市面卖的优格，一般的优格也是原味，其實同簡單，攪嘅都好。嘿，不用一些糖劑，這樣糖。行我執個假糖哦。因為要原味。哦。今日要泡出來，迄鹹，帶下迄甜，但會化解那個口感。然後就先來做簡單的擺盤，等下要泡出來好嘅，就可以擺上去。好哦。要食黑。要先優格沙拉部分不用都帶下。本地有層次感。好。好，還會變嘛嘅？不用，再來不用木薯芽，天一才係木薯芽。好，現在呢，雪玲師傅已經老泡出部分留起來耶。大家看到兩個hình，應該電視機前面的觀眾朋友已經發現到，這就有點像是 CC 時節的hình呢耶。光是要看的我就知道，我已經找到小時候的那個泡出一個用誒。吃的話呢，等一下我們會贏嘛，我們會吃。誒，冇聽錯哦，冇聽錯哦。你啊哈，我加一個 wasabi 美乃滋。芥末加美乃滋。哦，第3層。這個是美乃滋。這也是美乃滋，都是用芥末去調成。美係1:1嗎？4:1。4比沙拉4，瓦薩比1。那當然是要看去改喜歡那個種的程度哈。哎呀，簡單啊，嚟調落去都會。該調那麼嘛個細節會變啊？調那麼我前後擺盤下用嘅。上面。你看看，你可以看給他讀哦，可以用誒。過來看嘛。來呀來呀，來，你看一下。其實你是過來寫的哈。你可以啊，按鈕用誒，這就是從頭排泡出耶。但是觀眾朋友可能凶誒，我們以前泡出來，但要等到冷過後又更香。對。冷過後，你看，聞聞看，要不要飲？要飲哈，飲就吃得到嘍。哇！快要完成嘍。現在就盡量不用一些柴魚哈。李師傅，你做挺少嘞哈，你好像少很多份哦哈。少很多份。要有素養啊。也不用調那麼啊。不用調那麼，法師。還好的。哇！好漂亮的四個料理哦。溫馨嘞。日本料理叫做哈嘎咪。土豆哈嘎咪都帶，黑眼力做事的豆點還藍脆咧。現場李師傅為大家出題目，要出題目了。請問放牙後的番薯做乜看唔好食 ？A. 放牙後會耗費嘅養分 ；B. 養分轉移到要放牙蛋糕。好，先來猜拳。好，隨風接落。剪刀石往前一點，往前一點，剪刀石頭布。哦 ，OK，A 行嘅 B，快就輸了，給他呢？應該是 A，發芽。有向姐哦，都後背就，應該是 A 啦，應該是 A 啦。好啦，你一定要是選 A。好，那我們也只能選 B 了。好。好了，向公布答案，黑馬蓋嘞。好，嚟 A 啊，讓你，我要吃。這麼蓋。因為番薯都放牙，給它裹上呢，會消耗當多部分的營養物質。豆子人家水分啊、澱粉啊含量會下降，所以了口感會較差，甜度咩會較冇咁高。好可惜哦。來，師傅未來。皮卡講的。來，站進來太遠了。哎呦，你做吼，哎，你本來兩家咯，哎呦，你多貼心哦。大家講一下吼，一家之主，好冇？來，一家之主，吼，你講一家之主吼，你講乜嘅？我沒有講話。啊，你講吼，抬槓，哦，來嘴腔，好，來，1、2、3，一家之主，來嘴腔。
拥有某哭哟。干杯干杯！好，这快点快点。好啦。妈跟蜜头老太家讲哈。好吃，好吃。啊，有吃到中间还有牛啊，用 QQ 的吗？有吗？软软的。我冻好是破嘅东西啦。不过我完全冇想过破嘅东西做得到日本料理，该尤其系咧，瓦萨比，冻适下咩？你莫讲目的哦，你完全感受不到。我可以熊熊的都。好，该流沙系绝配呢。炸年糕咪做得到。好啦，大家说都爱回去，唔过呢，生下来行喺最主要嘅第3關我來嘅，最尾面有一關都帶馬莎係你嘅太中鋪，而家就識踢，我輸來進行第3關嘅比賽了。我係太祖譜，用嘴巴用接力嘅方式，運用客家特色食材，完成總譜實天愛做嘅菜色。啲先前唔知會出乜嘅題目嘅情況底下，用嘴咁嘅言語睇見種嘅殺卵盤盤喎，到底馬莎真係真正嘅一家之主，而你誰來上菜了？一波一耶，已經喺前一關的時間是1-1哦，故數第二關呢是要決勝負的，第二度總滿解。哎呦，其實哦，後龍哦最有名嘅哦，除了藝術天嘅愛情故事之外，一啲還家啲後龍最有名嘅農產品係嘛嘅東西麼？飯條，來看一下，係唔係？飯條。哎呦，你未卜先知哦！哎，我們先吃一下來。厲害耶！我們社區的產業就是花生。真的，一定要老太家講一下，因為後龍也到邊嘅呢，因為佢挖海水，故所也到邊嘅呢，濱海的沙子地形，種出來一個飯條，真嘅係品質非常嘅好，係上下呢講都有名嘅哦。係啊，不過吼，係啊，今年有東西過哦，總得吼這樣子配那個下酒菜，直接。沒有酒。係啊，一顆一顆吃哦，這個節目就結束了。那想食酒係嗎？係啊，劉師傅老太家講一下，今我那飯條做乜嘅料理咧？豆腐乾炒飯條。哇，唔不會炒飯條啦，那真的需要酒哎。炒完我們等一下試吃的時候應該需要酒吧？誰出的菜？誰知道？最少要盤吧。至少要有稀飯吧？你要蹦酒的哦。對，這樣怎麼評分呢？他剛剛講法語哎。蹦酒。哎，該要蹦酒的哦。蹦酒的。劉師傅，老太家講一下，該蹦酒要怎麼做？蹦酒啊！蹦酒。冇啦。那我們講哦，你肯得注意睇我用得做哦。好。飯條先煸過，豆腐乾呢未煸過，全部一樣一樣的來，煸過張煸皮條煸香來，煸蒜末，辣椒的，好煸好鹹淡煸好，全部倒落去，拿來。等一下，蹦酒誒，唔是橄欖嗎？要講鹹淡嗎？我講鹹淡嗎？鹹淡，鹹淡，好的，鹹淡，鹹淡，鹹淡啊，鹹淡味調味的意思。調味的，安用全有糖豆嘞哦。有哈。真的嗎？金玉姐，可以嗎？你還醒着嗎？也比他更想睡覺嗎？沒有啦，也靠實力啦，對不對？我們的媽媽還有，但是還要猜對的猜題哦。哎呦，該就動就差別了哦。嘿，用嘅方式食飯條，煮飯條，飯條下腳咯。T A 用我冷凍庫，哈 B 用蒜豉去煎。我知道。馬改方式，馬改方式，用冰箱要先猜拳，先講天，先講天。那啥二了出來代表猜拳，你嗎？玉仙姐，來，該下隨風哦，你下未起哦。換玉香啊，有香姐，來，等一下，過一條，剪刀石頭布，來，團乜噶？放在冰箱冷凍。嘿，3分，因為破壞組織啊，這樣暈啊。跟住解釋出來的啊。哎呀，答案就講出來。答案我知道。因為病會破壞嘅組織，十家下減少它的時間，對，咁嘅時間就話係結束。係啦。根本嘅口感係軟，好，像係煮綠豆湯咪係安用啦。對，煮稀飯也是。玉仙姐講出一個驚人的消息。哎呦，馬個消息！原來你喺餐飲科畢業。我不是啊，我在餐飲職業已經20多年。哎呦，最美嘞哦，金種嘞哦。
加油喽！他们很厉害啊。内又30秒，走的厨师帮帮我。好，冇问题，家家都比赛咯。切段切花，切看你自己，啦，不要太大哦。切西端的，西端的都好。开始好，夹，系夹。不是按，不用切太多，唔是切按多。可以断开是的。哎，多好。酸甜味呢？酸甜味用末还是块片？切片片吗？要切片。切片吗？对。好。好，慢。我们来去看北京好会好。北京冇让因乱哦。唔会啦，可以跟他动一下吗？因为他这样动的咯。接力赛，这个是接力赛，所以等下还会换我。看你还是他最后一棒。切丝的哦哈。第二棒要这个给停。切丝的嘿。哎，你要看那哦，看那哦。哦。哎呦，走在你的，你我没有弄平啊。等他啦，你是有两家熟啦。不要走对。那现你我厨房。要加葱油。系啊，你我厨房。不用平啊，不用平啊，不平。你反正臭焦了。还是讲唔来乱的嘞。7、6、5。哇，换我了耶！3、2、1，时间到了，要换第二棒。总部赛还会炒吗？有嘞，改片。这怎么用啊？怎么用啊？这发生什么事？关给董进从。对啊，张柏谦，你不要制造纷乱。不会啦，几时干弄的呀？对。哎，怎么在捅中他哦？哎，摄影机不要拍。不要紧张，不要烂了，不要紧张，紧张花生，不要紧张，这个是动紧张，唔会紧张。那个没关系，那个没关系。马开莫关系。这个不能一直拉，它会那个，因为它有水啦，它有水，不用一直拉啦。还有马开会做。你的蒜头，还有辣椒味。别咬，我不用，我直接切。其实你很有喜感，最后一道菜才被开发出来。对啊。出风辣嘞。哎呦，出风了！哎呦，你不要讲那么紧张，我跟你讲，这个没关系，给他要表，你看看玉香多冷静，它有水，它从头到尾是它一个对照组的概念。这个，喂，这个关掉，好了，可以了，大姐，你是机动派的。其实有第6个 K 他个小名哦，差不多。机动战士，让他一下好不好？对，因为他已经整齐。你是做嘛个？这个是我。你喊你不有，他一直讲话，该没发现的哦。不要搞得大家那么紧张，好不好？柚子不用啊。等下我们继续姐，继续姐，是啊。其实你很有喜感，最后一道菜才被开发出来。对呀，出风辣嘞！哎呦，出风辣嘞！哎呦，你不要讲那么紧张，我跟你讲，这个没关系，给他有表，你看看玉香多冷静，它有水，它有水，从头到尾是它一个对照组的概念。你要救一下你的队员，你有想过这件事吗？不能帮忙。你好歹可以给他精神上的鼓励吧。越讲我就越好了，我们要过去了，过去了。还没有，先煸豆腐可以吗？我3样都煸啦。你看辣椒会好切啦。你先切辣椒，我帮你顾着。哎，你不能我会用声控叫回来，你先切辣椒。你先切辣椒，不行。哎，你怎么在动？不行。哎，他好不容易有动作，金玉姐好不容易，你可以不要让他一下好不好？对，因为他已经整齐。你是做嘛个？你做嘛个？干嘛？这个是我。你喊你不有，他一直讲话，该没发现的哦。我是拿起来。村上真没有了。不是啊，这边帮我翻一下。可以。第3个准备了。好 OK。9、8、7、6。哎，你先放那边。4、3、2、1，停手。好，反应。好，但是我们现在要厨师。好，来，你说，然后厨师我要厨师拯救我，拯救。必须开心。帮我拯救我吧。厨师拯救我。今天摆宽度哦。等下喊我表嘛个。哦，豆腐干。两目煸豆。哦，煸豆腐。 30秒了，30秒了。你看于贤姐吼，虽然去摸走吼，不过她的眼神透露我好紧张哦。你不要忘记，你是餐饮科。哎呦 ，OK， 金玉姐是加油队，你还加油，她是金牙饭。哎，不就分大家。
你还好吧？不用冲动啊！我这样回想起你妈妈来那一集的声音。有敲有敲。又讲哈，妹捡来的哈。等一下哈，你就再斟酌一下，再放这10秒10秒。啊，来听一下米酒啊。 7、6、5、4、3、2、1，听数。金玉姐，这个放进去。 Hello， 这个还没有关我。我你炒炒嘞，这金玉姐一脸平淡呐哈。金玉姐，你看过人生的点大波大浪。点酱油。你要讲你嘅咩？你怕啦哎，你哦。阿芬嘅咩嚟？唔會啦，梗唔會出貨这个好多機咧。对啊。黑多機。哇！那个，你可以那个蒜头米你可以一起。不用冲个炒哦。还没。这个，喂，这个关掉。好了，可以了。关掉。你懂口听可以弄起来。跟住嘛嘅，跟蒜頭哦。对。跟切。为什么蒜头跟豆腐一起炒？係啊，跟葱花唔是不用哦。放下去就可以。其实豆干还没有太刚好要太焦，好焦一点点。哎，对。還會做嘛嘅？先生，你提醒一下。还没那个吗？係嗎？不要動嘛嘅時間，不要動嘛嘅時間。还没有煸到没有啊，今天不管差不多煸到恰恰一点，差不多哎。好。邊都嘅香味又出來，而且有顏色啊。色水芒出來。好。等下你如果再一直煸，你的那个蒜头米会太焦了。哎，这位这个大姐你是激动派的。繼續有其他嘅小名哦。差不多了。激動戰士。这个蒜頭快燒焦了。我們 Saki 啊，特別做每啊，還做10種族啊。可以整合了。 Q 年10種族。哇，你还不要？濟公還不要呢。你的那个可以放一点下去，先放一点点下去。長咪哦。那先放一点点下去，等一下好的时候再上面再淋一点。你们要不要用这个啊？你要酒啊，跟那个酱油一点点，酱油一点点。挑米嘅部分本先上走好冇？挑米嘅部分。好。你下會挑米了哦。做得用冇？給老師30秒，給老師。你自己講，水鳳姐，你自己講，我大家講。什麼？求老師幫我。必須可以是拯救我。它这已经太焦了。因为那个蒜头米太早放，蒜头太早。国谦，哎呦，我的错。就是你啊，就是你。哎，是我有放一点点酒。 9，哎呦，我不要跟着数。7、6、5、4、3、2、1，点的。又來冇？唔啦。哎呀，我記得該不行了。哎，手榴苗啦。啊，王阿姨，玉香吧。晚一點，玉香姐，你起款，湯匙拿來。哎，酒，哎，你不要搞得刚刚那么紧張，好不好？柚子不用啊。哎，给我們金玉姐，是啊，金玉姐，這精彩。哎，鼻青還要紅。你在哪個？還沒有，我來。移情別戀哦。來，那記得聽上 Q 媽走。啊，你們要放我那裡嗎？有，你要放我那裡。不用嘞。不用了。過來，加婆姐，要來嗎？7、3、2、1，時間到。好刺激哦！等下來吃飯都會兩關比賽當中，那家張係你太中譜咧。好，這下關當中呢，觀眾朋友可以喺方面一聽上門幫助咧。搶翻你妹咧，不過太假都不卡，張友盼盼，電視前面不能喝酒，我們先來吃看看我們這一口味道嘍。好，香的。謝謝，我自己來，我一點點就好了。挑絲沒多得。對，挑絲。剛挑絲沒開條。對鳳哈，做了用飯嘞，做得怎麼樣？好吃啊！哎呦，好吃。對啊。哎，怎麼樣的好吃？因為觀眾朋友一定應該好吃很，怎麼樣的好吃？因為很鹹啊，很好吃。激動好鹹啊！激動好鹹。兩個就會有鹹有香，對，兩個就會米頭卡重的。玉香姐，你覺得用了嘞？我覺得有鹹一點點。鹹啊，太鹹了。不是它的，這個是那個布拉魚乾，布拉魚鹹，布拉魚乾鹹，很香啊，但是有鹹一點。我不用用吧？有放一點點，有，你有放啊？有。
你刚刚放酱油有放稍微重一点，对，因为放酱油，没有放酱油啦。哦，我们有放酱油，好，我们没有放。但是这个是我们的，也许你们的喊不喊个喊？哎呀，一山哥，来，资深跟他蓝队的好不好？好，来，他就往俺这个调腹感哦，很好抬了啦，比较有很好去调感。是啦，因为是你撅的。你发现啊，因为还该切的哈。这个那个不要点。金玉姐，你觉得我们跟蓝队要的米通用的？它的没有比较咸的。啊，你喜欢哪一个味道？我喜欢吃咸一点。我喜欢吃咸一点，就是我们的味道啊。好了，廖时间呢，先唱李师傅唱本书。哇，一款刘师傅唱本书，还有一位师傅，哇！李师傅唱公平哈。其實啊，一樣菜啊，本身佢做乜較鹹些，一正常嘅，因為佢本身嘅五鋪係最有鹹，所以我因為今日有兩盤菜素養唔咩都鹹冇鹹嘅問題，係炒有春米又冇春米嘅問題。春米因為一片熱炒嘅飯頭又出，嘅飯頭嘅香味又出來，嗰個挑乾，嗱不拉伊，到一食五鋪係有熱米。然後不到鹽米絲有炒到挑乾嘅蛋糕，一片冇，一片咧挑乾嘅米絲，五鋪嘅米絲，飯頭又冇炒到，所以我因為佢咩需要嘅多一片。嗰個劉師傅咧，一行啊就不如講強了，同樣嘅意思啦，同樣意思，唔係鹹到冇鹹嘅米絲，有炒到呀，有炒到啦冇炒到啦，你一片嘅炒啊嗬。一飯頭又煸下姜，讓又素，唔得紫色的兩片呢，也又素該冇素，飯頭的部分，豆腐乾的腐豆也又焦一點點，啊地都很軟軟的。哦，該看不夠，中央醫生講一下。唔過圈做的凍好啦。係，兩三音做來就凍好啦。做凍好食，觀眾朋友都不看呢，就吃做看啊咯。唔過呢，今日呢數樣已經出來，藍水得到3分，紅水得到1分，估中呢？拿錢來！恭喜你都得到加財經3000票。謝謝。你看一下今日呢禮物咩凍好，喺下嘅煙紅愛先呢投資成同胞，送給你的，恭喜！它都是意大利的牌子哦。哇，意大利的耶，这个很好，這個很好，你想要比亞良好。該底部哦，該最大嘅部分哦，該最大嘅部分係抗這個遠紅外線，所以哦，該加熱嘅時間係非常平均。哇！哎，我們來交換一下，好嗎？等一下，他剛才說一句很有大愛的話，來，氣甲講一下，謝謝。雙本的老人家出來食啊！老人家，那你那個要不要也送？其實也是要謝謝這一次那個主辦單位給我們這個西洲社區這個機會。那我們是苗栗縣後龍鎮西洲社區的那個關懷據點還有長照中心的志工，哎，對，今天謝謝你們啊。那我們這個當然是回饋給我們的爸爸媽媽的家菜咯。有好多凍豆東西嗎？有轉到哈，我們這個老人社區關懷中心哦，做啲主本大家食啦哈，你聽我做到哦，有大家就服嘅哦，這是據點的志工，是夢姨，安子所以生哈，記得都最後一面的時間講到最流利，原來是語言的限制啊！好，我們拍來談一下呀，跟於賢姐老太太分享一下今日參加嘅心情。董後啊，很高興啊，今天有這個機會到這邊來，嘿，董後嘞。係啊，其實啊，無論係兩片吼，哪一片讓咧吼，所有就愛性感應，就是最美嘅贏家。冇錯，其實你哋係你節目開播以來第一擺有人用嘅狀況哦，即係啲沙琪來嘅啊，我老少有嘅獎金，然後呀獎品呢全部飛給本沙琪地都一起做老人共餐，那啲長照的社會當中係非常重要嘅一個部分。係啊，所以哦，假使哦你對做出來非常有興趣，假使你對做出來哦非常有信心，假使你咪想愛到節目當中哦展現愛心，發揮社會的關懷，全組都來報名參加哦。冇唔錯，分享太氣架 Q 下來參加。不過呢，你係2、3一組，非常黑狗，你們有先講好西山影片都一組 Q 下來回饋給發，歡迎太氣架大報名專線，一家之主，你和100再見嘍，拜拜，下拜見，謝謝夢姨，謝謝夢姨。